我是老白大师，本期杂谈将给小可爱们讲述一下目前国产游戏市场的现状。首先，第一款游戏是《光明记忆》。《光明记忆》是由国内飞燕群岛个人工作室继《战火风暴》后全新制作的另一款第一人称射击游戏作品。现在给大家演示的是《光明记忆》PC 版最新实际演示视频。根据游戏制作人透露，《光明记忆》PC 版本将在2008年内正式上线，并支持 VR 虚拟现实设备或登录主机平台。我们现在缺乏的正是这种有独立研发精神的游戏制作人。本期大作的好与坏是玩家决定的，而游戏制作的认真程度是由制作人决定的。如果我们国内的制作人都能成为这位制作人，游戏就开发游戏，相信国产单机游戏如雨后春笋般的收获将如期而至。我们真的感谢这位制作人以及其他坚守了精品单机游戏的第一线制作人，为我们制作出更加优秀的作品。我思念仙剑还未靠情怀时候的作品，唯一流行推荐中手脚笨拙但就满心期待的自己。甚至如今国内单机市场的萎靡，但是我依旧对未来充满了憧憬。就如见 TapTap 上高达9.7分的腾讯单机精品《墨剑》，我们清楚国外三 A 级大作的优秀，但不能因此而产生了跪久而站不起来的情节。我不相信在14亿人口基础下我们会一直比其他的国家弱。寒假即将来到，在这个学生们将得到压岁钱的时刻，各大游戏厂商当然是不甘落后。网易推出了和《王者荣耀》能够轻轻正面刚一下的《绝境平安京》，《绝境平安京》延续了阴阳师重振的血统，将抽卡系统发扬光大，让小可爱们可以沉浸在美好的抽卡循环当中。我们《绝境平安京》是无符文全球公平对战，并且推出了全新的阴阳术系统，给大家既眼前一亮又似曾相识的怀旧质感。好，下面来正式介绍一下这款游戏。这款游戏所有 UI 继承了传统阴阳师的日系风格，画风清奇，布局干净，不失为大厂风格，且所有角色和战斗配音皆使用日文。游戏中的角色定位可以在匹配成功后在选页界面中完全细分为辅助、法师、刺客、射手、坦克、奶妈。与传统 MOBA 不同的是，它将奶妈这个标签带着拆分了出来。每位英雄将拥有34个主动技能与几个被动技能。此外，宇宙则是融合了多尔都与王者荣耀内容，包括惩戒、进化、地段、闪现、治疗、疾步、点燃、传送、复联。网易是如今国内在游戏方面唯一能跟腾讯刚一下的厂商，我衷心的祝愿网易能够越做越好。毕竟，只有游戏行业竞争越激烈，玩家才能享受到越好的体验。与之相应，在年关将至，腾讯也推出了两款《绝地求生》的正版书，分别是《绝地求生全面出击》和《绝地求生刺激战场》。腾讯投资的《绝地保险之夜》也即将入围，当然，还有腾讯自研的《无限法则》也在最后一天被等。真正寒假，各大厂商频频出招，要陪伴着我们的四个野男。电影制作人也在游戏界爆红。现在我们可以知道，好游戏早晚都会受到市场认可。新的一年就有新的好迹象，就比如五五开复播之后又停播。我们需要一个好的游戏环境，同样我们也需要给大多数游戏厂商一个耐心。好了，今天就到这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可以关注我。大家再见。